这两个套装价格只差11块，但拆开之后啊，我发现里面的差距，我。大家好，我是黑毛警长008。无人机行业卷起来了，饮食推出了它的全景无人机3件套，无人机、飞行眼镜和手柄打包价5499。大疆不甘示弱，同样是3件套5488，比饮食还便宜了11块，直接贴身肉搏。两家无人机的测评啊，网上已经有很多了，我就不重复了。我这期专门针对两家的飞行眼镜。毕竟呢，对于全景无人机来说，戴上飞行眼镜才是体验全景的正确打开方式。那么几乎同样的价格，两家的飞行眼镜到底有什么差异？我们先从上手体验开始说。大疆真的很大，饮食相比之下小巧很多。出门玩如果带着大疆啊，包得足够大才行。重量方面呢，大疆的眼镜本体约390克，饮食约335克，饮食轻了约55克。电池设计上，两家思路不同。大疆的电池啊是挂在脑后的，和眼镜是一体的，容量呢是2450毫安时，重量大概是157克。饮食的电池呢是挂脖设计，容量呢是4500毫安时，比大疆多了2000多毫安时，重量呢大概是200克。大疆的电池啊容量小，而且没办法更换。不过大疆顶部啊有个 Type-C 接口，没电了你可以头顶插根线，连充电宝继续用，只不过啊略显中二。饮食电量呢本来就大，而且是可更换的，就算眼镜没电了，换块电池呢你可以接着用。不过挂脖电池也有人不喜欢，这个呢见仁见智。对于近视用户来说，大疆的解决方案是把近视镜塞进了面罩里面，但大疆的面罩空间啊是有限的。我试了一下，稍微大一点点眼镜，比如说我这一副就塞不进去。当然，你可以另外花钱从网上买近视片装上去。饮食这边呢就不用那么麻烦了，因为它自带屈光度调节功能，支持0到500度的近视，还支持0到200度的远视，直接波轮调节就好。度数呢超出范围的话，也可以从官方购买增加度数的镜片。我很喜欢饮食这个设计，一来啊把眼镜塞在头显里面啊本来就挺难受的，二来呢就算你给大疆配了近视片，如果要把头显分享给身边的朋友玩也有点麻烦。有了屈光度调节这个功能啊，谁能都直接拨一下就用，方便的很多。好，最关键的来了，显示效果。大疆 N3 的视场角是54度，饮食是90度，屏幕分辨率大疆是1920×1080，饮食是 2.5K×2.5K。我们取了更低的 1080P 片源作为对比基准，用同一段素材分别在2台头显里回放并实拍。大家看看，你觉得上下2个画面分别是哪家的？现在公布答案，下面的是大疆，上面的是饮食。猜对的举个手。先说我戴上之后最直观的感受，大疆像是在看电视，而饮食呢就像坐在一个全景座舱里，54度和90度的视场角带来的体验差距很大。再说画面本身，有几个问题值得单独说。大疆有一个明显的反光问题，中间偏左这个圆形啊是我们拍摄镜头的倒影，右侧这个亮斑啊是遮光罩的倒影。色彩饱和度呢，饮食更好，比如视频当中的跑车啊，饮食的红色呢鲜亮通透，大疆的红色啊偏暗偏沉，色彩还原保守很多。对比度方面，饮食的黑位呢更加的纯净，
层次呢更强。大疆的黑色灰底亮暗之间的分界有点模糊，整体发闷。峰值亮度呢同样有差距。气球片段中呢，饮食的高光比较集中，更亮，金属质感呢和光泽感都拉满了。大疆呢高光发散，亮度上限低了一截，画面显得平。那么几乎相同的套装价格，画面差距这么大，原因是什么？我们拆开来研究研究。我们先来拆大疆 N3。第一步呢，取下面部软垫，可以看到面部盖板与主结构之间是十字螺丝固定。拆除螺丝之后，取下面部盖板，内部光学模组就露出来了。在拆光学模组之前需要先拆前面板。前面板呢是卡扣结构，用撬片沿边缘撬开就好。面板上的按钮呢是通过 FPC 软排与主板相连的。连接器用热熔胶加固了，用超声波刀切除热熔胶，取下连接器，前面板就可以完整取下来。前面板拆除之后，可以看到左右两侧对称分布着两个内置的定向天线，此外还有两条黑色馈线连接到外置天线，4路天线构成分级接收阵列，用于图传信号接收。还有一根红色馈线是 GFSK 天线，连接到底部的贴片天线，这部分呢是负责和手柄通信用的。中间呢是主板，上面覆盖着大面积的金属屏蔽罩。主板左侧呢有 GPS 的私印，能看到馈线接口的捍卫，并没有 GPS 天线，这说明设计预留了 GPS 功能。某些版本呢可能是带 GPS， 但国内版本没有。依次挑开馈线连接器、信号连接器和电源连接器，再拆除几颗固定螺丝，整个内部模组就可以完整取出来了。这个模组呢有3部分构成。主板、散热模组以及最大的一块光学模组。我们拆下主板和散热模组，居然发现这个散热模组的2个风道口一个是真的，另外一个是封死的，纯装饰件。这个操作让我想起了，好吧，没想到大疆也会来这一套。不过话说回来这个进气格栅确实是挺好看的，颜值即正义，没毛病。好，我们先把大疆的光学模组放在一边，再来拆饮食。第一步同样是取下面部软垫，然后拆下瞳距和屈光度调节旋钮，接着拆卸固定螺丝。饮食用的是内6角螺丝，而大疆用的是十字螺丝。拆卸螺丝之后用撬片沿边缘撬开，取下面部盖板，再拆掉内部固定螺丝，同样用撬片撬开前面板。前面板上有2个大疆 N3 完全没有的东西，左侧呢是一块头显外屏。还有一个 See Through 的呢透视摄像头，外屏显示和视频透视这2个功能，大疆 N3 缺席。主板上的馈线、电源线和信号线连接器同样有热熔胶固定，用热风枪化开热熔胶，取下所有连接器，主体模组就可以整体拆卸下来了。在外框顶部可以看到2个外置天线，左右两侧各有一个扬声器，扬声器位置还藏着2个内置天线。主体模组上有2个独立的显示模组，主板以及散热系统。天线方面，除了外框上的4个天线之外，主体模组顶部还有4个天线，其中一个是 GSFK 天线，这个呢负责手柄连接，一个呢是 WiFi 天线。模组中间位置还有2个图传天线，加起来饮食一共有6个图传天线，一个蓝牙天线，还有一个 WiFi 天线。饮食有2个独立的光学显示模组，通过不锈钢转轴固定在主模组上，取出转轴即可取下显示模组。显示模组背部是散热片，散热片内部集成了显示屏。根据排线上的私印可以确认，饮食用的是世牙的 1.03 寸的 Micro OLED 屏幕，分辨率是2560×2560。好，2个产品基本都拆完了，我们来对比一下2家最核心的差异。饮食的整体结构呢要紧凑很多，最大的差异在光学模组上。我们先看大疆这边，大疆的光学模组采用的是反射式的光学方案，屏幕呢水平置于顶部，在正对眼睛的位置是有一块半透半反镜与反射镜，屏幕画面经过多次反射导入眼中，原理有点类似于潜望镜，这是一种非常古早的镜眼显示方案，比如 FastShock 用的就是类似的原理。优点呢是成本低，缺点也很明显，体积大，而且光学上存在鬼影、杂光、畸变等先天不足。我们之前实拍里就能明显的看到反光、镜头倒影和遮光罩倒影，根源呢就在这里，这是光学结构本身决定的，没有办法解决。这里呢，我们用激光笔从左眼打入，你就可以看到激光直接从右眼就出来了，这2只眼睛之间完全是通的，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我们拍摄左眼画面的时候能看到右眼的遮光罩。反射是可以说是第1代 VR 光学方案，第2代呢是菲涅尔透镜方案，比如说2021年发布的 MetaQuest 2，
第3代呢就是 Pancake 方案，用折叠光路取代了菲涅尔透镜，体积更小。我们来直观对比一下，这个呢是大疆的反射式模组，而这4个呢都是 Pancake 模组。这个呢是 Pico 4，这个呢是 Meta Quest 3的，这个呢是苹果 Vision Pro 的，最后的这个是饮食的 Pancake 模组。对比下来，你会发现一个比一个小，而饮食的 Pancake 模组甚至比苹果的还要小。我们继续看光学模组里的屏幕啊，这一块就是大疆用的屏幕 LCD。注意啊，大疆双眼看到图像啊，实际上不是来自于2个独立的屏幕，而是共用的这一整块 LCD。好处呢就是节约成本，缺点同样就是体积大，而且没有办法显示立体图像。这块屏幕的尺寸呢是 3.5 寸，分辨率呢是1920×1080。LCD 啊是液晶显示，本身不发光，需要背光模组来提供光源。背光是整块面板一起亮的，所以当画面需要显示黑色的时候啊，背光依然在工作，黑色区域实际上是背光透过来的灰。这就是为什么你在大疆 N3 里看到的黑色呢发灰不纯，不是调教的问题，而是 LCD 的物理限制。早些年的 VR， 比如 Meta Quest 2、Quest 3、Pico 4用的都是 LCD， 而 VR 行业中的高端产品呢，已经全面的转向了 Micro OLED。这个是 Pico 4的 LCD 屏幕，2.56寸，分辨率 2K×2K， 而这个呢是苹果 Vision Pro 的 Micro OLED 屏幕，尺寸呢只有 1.2寸，但分辨率达到了 3.6K×3.2K。面积呢只有 Pico 的约1/4，但像素却是 Pico 的2.5倍。Micro OLED 用更小的面积塞进去了更多的像素。Micro OLED 是微型有机发光二极管，每一个像素呢都是自己发光，不需要背光。需要显示黑色的时候呢，直接把那个像素关掉，真黑零漏光。这也直接解释了我们实拍里看到的对比度差距，根源就在这里。更小的 Micro OLED 屏幕加上更紧凑的 Pancake 光学模组，两者结合才能把整个光学系统的体积真正压下来。而饮食采用了类似苹果的 Micro OLED 屏幕，尺寸呢是 1.03寸，面积呢只有大疆的大约1/10，但分辨率更高，这也是饮食整个光学模组能做的那么紧凑的核心原因。好，我们来做个总结，这次对比下来啊，几乎相同的套装价格啊，但2家头显的差距比我预想的要大。上手体验方面呢，饮食在体积、重量、电池、近视调节上全面占优。显示效果方面呢，饮食的画面更亮、更艳，对比度更强。大疆的反光问题啊非常明显。沉浸感方面呢，饮食的90度视场角直接碾压大疆的54度，大疆呢感觉是在看电视，而饮食呢则是把你带进了全景座舱。2家的实际体验差距啊肉眼可见。拆开来看，原因也很清楚。大疆呢用的是比较古早的反射式的光学方案加 LCD 屏幕，饮食用的呢是 Pancake 加 Micro OLED， 核心硬件整整差了2代。不过大疆也有自己的底牌，品牌积累、图传技术、生态配件体系和售后网络，这些都是实打实的优势。还有一点啊，大疆的头显虽然重，但脑后配重的这个设计啊，有些人反而觉得配重更加平衡。饮食作为无人机新的入局者啊，无人机的售后和生态啊，跟大疆比啊，难免有差距，这些都是实际要考虑的。所以这2个5000多的套装你怎么选呢？如果你在意的是全景飞行的沉浸感和画面体验，饮食这次给出的答案呢更有诚意。但如果说你更在意品牌和生态，大疆依然是一个稳妥的选择。无论如何啊，2家卷起来，对我们用户来说都是好事。我是黑猫警长008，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关注、转发、点赞，一键3连，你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